校园 Superstar 节目现场，然后呢，我们的这个投票热线呢已经在9点钟正式的关闭。目前呢，审计师正在计算最后的分数，很快的就要公布成绩了。没错，现在呢，我们喘一口气，因为接下来要出场呢就是大风吹，要带来的是现在 U 频道正在热播《我要嫁给你》的插曲《相约每天》，欢迎大风吹。又是一个雨天，停顿不想走，来往重叠，那熟悉感觉，曾遇见的，不肯定是梦里面，我却知道是你。笑不说也不重要，记住这永恒。在那一刻，我们都找到自己，完整了我，转角就会有彩虹。上帝早已心里有数，为爱铺前每一步。我们相约，昨天即使还没遇见，就注定在我身边。某代某天，那才是永远。我们相约，明天不怕有多遥远，挽彼此的手，每一天。记住这永恒，在那一刻，我们都找到自己，完整了我，转角就会有彩虹。上帝早已心里有数，为爱谱写每一步。我们相约，昨天。即使还没遇见，就注定在我身边。未来某天，那才是永远。我们相约，明天不怕有多遥远，挽彼此的手，每一天。昨天，即使还没遇见，就注定在我身边。未来某天，那才是永远。我们相约，明天不怕有多遥远，挽彼此的手，每一天。谢谢。耶嘿！谢谢大风吹，掌声鼓励！哇，太棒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你知道搞 band 哦，特别的帅气。主乐团呢，我非常的羡慕，而且你们4位，你看男的帅，女的美，每个都那么有才华，对不对？来，鼓手这边请。对，因为据我了解呢，大风吹啊，之前也是比赛的过来人嘛，有参加第2届的非常 Super Band，获得很好成绩亚军。所以在这里有什么建议要给我们的同学们吗？
我觉得好像我们在录制那个唱片的时候，是那个制作还有 live singing 的时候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可是今天看了5位同学，他们的那个表现是非常优秀的，是对，尤其是遗憾。哦，遗憾的意思。如果他遗憾如果没有进了，真的是遗憾，真的很遗憾。不要比赛能说，我们很快就公布成绩了。真的。不过在这里呢，你们要给其他的其他的5位同学呢一些建议嘛，对不对？是。我觉得呢 ，OK， 我要讲一句很老套的话，就是要以平常心去对待，因为你淡定的时候，自然而然就会 flow， 然后那个就会很顺。我觉得啦，我觉得。可是洪庆老师应该皱着眉头，因为你讲老套。那句话应该叫做经典名言。对。不过我跟你说的真的很容易耶。当初你们比赛啊，你没有很紧张，压力很大，然后最后有哭出来那种情况有发生吗？其实我们主唱有哭啊，你哭你是男生呢，你哭什么哭啊？因为那时候其实男生都可以哭啊，因为我们是 teamwork 嘛。就上次我们有一个主题要跳舞，那跳舞我是同手同脚的。哦，对，我没有办法做 K-pop。所以我们叫大风吹，不能叫 AM、PM 什么的。OK， 所以说那时候就是因为表现不好，对，很自责内疚是吗？是。所以你看我们参赛者今天哦，他们压力都很大，对，有些可能表现不如预期，他们就蛮内疚的。是，而且呢，你知道小朋友嘛，对不对？他们可能呢一个情绪上面受到一些影响，可能会影响到其他的同学。对。所以一个哭，每个都哭了，后台哭成一团。真的。OK， 那在这边呢，我们还是要预祝啦，说你们会接下来带来更多更好的作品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大风吹 ，Thank you，谢谢。